大家好啊，我就是东城村村长王建南，在大城乡待了52年了，大家都知道我几岁了啊。台湾本身是一个没有天然资源很少的国家，靠的就是工业还有我们进出口顺利差来维持我们台湾的社会，还有国家的整个经济建设，整个建设。我工业都要出，一直都要想要工业环评的问题要出走了，我很担心这群大学生，还有我的女儿，我的下一代，他们以后要到哪里去工作？他们要到哪里去工作？台湾最近近代史里面最重要的经济建设是蒋总统、经国先生所做的10大建设，带动了很多元化的经济链，这是一个非常没有办法，很多在目前所有的领导人呢、没有办法做得到的地方。这是我整个这个重大的经济建设者做的这个。我再讲了我们大城地区的方面的问题。首先我要讲地层下陷，大家都知道大城乡地层下陷最重要的原因在哪里？就是养殖业超抽地下水所引起的地层下陷，这个是最严重的。今天如果说有国光石化能够来大城方面地区设厂，让这些养殖业的下一代减少养殖，自然它就会减少抽取地下水，自然就会和缓地层下陷的问题。而且最重要一点就是说，养殖业是多么辛苦的事情，你知道他们一天赚多少钱吗？不像有的反对人是说一天赚1万块钱，你知道吗？如果1万块钱的话很多人，我想在座也有很多人要去做的，真的很辛苦。所以这个地层下陷的问题，我希望大家能够知道这个问题的重点在哪里。第二个，我要讲的是健康风险。大家有可能不知道，刚才有几位当地人讲了说怎么样健康者，大城乡目前每一年大概220个人死亡，这个是我有根据的哦，我不是乱盖的，可以到大城乡户政事务所去查查。为什么？大部分都是癌症没有错了。可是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地方上的贫困造成的那种生活的品质非常的低。一个汤叫你吃不完的，一汤再汤，一汤再汤。你想他不生病吗？他不会得大肠癌吗？可怜这些我们大城乡这个老百姓，所以大家都是中华民国的国民。我想大城乡的人也是中华民国的国民。不是你们自己，你们一群人有一口饭吃，我们大城乡的人全部都死掉没关系。不要有这种，不要有这种观念。我们也是中华民国的国民，再来就是湿地的问题。我不知道为什么最近大家在讲大城湿地，有一块地湿湿的就叫做湿地吗？是这样子吗？应该是它能够有鸟类可以栖息、可以养殖的地方啊。你看那一天马总统到芳苑那个。脚渗到那个溪里，那个河床，那个海的那个上面去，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它是长年以来被家禽、家畜还有我们的人的排泄物所污染的整个海岸线那个潮间带嘛。这个从大城到芳苑有12公里，跟宽度5公里的潮间带，就是因为这样被污染了嘛。你如果今天它是一个沙地的话，它站着绝对不会下去，就是因为它有烂泥巴在上面。你想这种地方有烂泥巴，它能够还能够养殖吗？那个鸟有什么虫可以吃吗？我想这个如果说这样子的话大城这个地方根本大城湿地根本就不能再有其他的那种价值。再来，我要讲环保方面的问题。我不知道在座怎么样了我个人的1公里以内我就不骑摩托车了，5公里。以内我就不开车了，我出去买个面、买个冰，我都自己拿碗公骑脚踏车这样捧着，然后骑回家，像在特技表演一样。你们有像我做这样吗？我想很少了我出来还自己带环保筷子。今天国光石化的排碳量比6轻厂还要低，尤其是我们工业科技这么进步。为什么我们不要把这个用新的来淘汰旧的，让这个工业能够有持续发展？再来，我最重要一点就是，
如果说今天能够为什么工业跟那个私立不能重叠？我希望说国光石化、还有六轻厂、台中火力发电、彰滨工业区、中科四期，能够提供固定的经费，让大城乡到方面上的潮间带能够有富裕的办法。谢谢。好，谢谢这个王先生提出来的个人的看法我们再请这个第16位是这个云林环保联盟这个张子健教授。主席、各位委员，我是云林环保联盟理事长张子健，同时也是2届的6轻环评监督委员那在这个案子当中呢，我们很遗憾的就是6轻在云林所造成的一些这个经验都没有反映在这个报告了那在评估的过程当中，也没有去考虑到同时在进行的6轻5期的很多的数据那事实上，很多的评估的方法，特别在社经冲击的部分的评估方法，在6轻的案子当中已经证实的是非常错误的了那比方说6轻之前预测云林县的人口外移的情况会这个减缓了甚至会增加。但是6轻设厂10年之后呢，云林变成台湾第三高的这个人口外流的县市，仅次于这个花东甚至比这个开发程度更低的苗栗县这个还要严重那除了云林除了麦寮人口增加之外，所有的6轻周遭的这个乡镇呢，减少了将近2万人那云林已经变成一个边陲中的这个边陲了那可支配的所得呢，全国最低本来不是最低的6轻来了之后呢，减少了14%，变成全国最低的了那这个就业人口呢，也是减少的了那或许有人会说，云林县本身牺牲来成就这个全国的这个经济事实上也不然了事实上，开发单位用这个产业关联来推估它的这个产值跟就业效果呢，它有非常严重的 double counting 的这个现象那我们从实证的数据来看，就晓得这个是经不起考验的6轻1到4期，它的产能呢是国光石化的将近10倍了那如果照这样子推呢，它的就业效果应该是240万。但是呢，6轻经营10年之后呢，全国的就业人口只有增加不到90万，特别在前3年呢，甚至是就业人口是减少的了所以呢，到底石化业它的这个就业效果是怎么样呢？我们就可以从这些数据看得出来是灌水了。那从民国90年到98年呢，全国的工业就业人口呢只增加了18万7千人了那照这个开发单位的这个计算方法了应该这个服务业的部分也差不多了所以，但是呢，我们要强调了国光石化所会影响的这些农渔业，特别是养科产业，它每100万所增加支持的这个就业人口呢，是石化业的56倍。所以呢，只要养科产业的产值下降30亿呢，就会有超过3万个失业人口。那如果照这个开发单位这种习惯灌水的 double counting 的算法的话，一定是超过10万的所以我们希望说，能够有更合乎科学的、有说服力的这个评估的方式不是用那些没有办法经得起这个实证考验的这个数据来欺骗那另外有关这个温室气体的这个排放成本的部分用这个碳税23美金是严重的偏低因为23美金并没有办法反映二氧化碳的减量成本因为它大概只有10%到20%的减量效果而已所以应该用
边际成本或是引资价格来推了，所以这样子推算出来呢，国光石化光温室气体的部分的排放的成本呢，就大概有2900亿了哈，而不是这个开发单位宣称的了哈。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是必须重新的来审慎的评估了哈。那至于说开发单位一直宣称了哈，用的是这个 BAT 了哈，但是从很多的数据了哈来显示了哈，6轻1到5期，即使把发电厂的二氧化碳排放量加进去，它的单位产值的用水量跟二氧化碳排放量还是比这个国光石化低所以这个部分呢，我们希望能够有更详细的这个数据了那另外有关这个地层下陷的部分呢，我必须做一些说明了哈。6轻设了之后，它也没有用云林的地下水，但是云林的地层还是继续的下陷因为呢，枯水期的时候呢，农田水利会呢都拼命的打深井，抽那个深层地下水去供给这个积极蓝河堰的不足的部分那事实上，国光石化一样有这样的一个情形所以无论是这个大肚堰，或是利用这个浊水溪的这个剩余水或是说特别是农业用水的调拨的部分，事实上都已经证明了会对这个地层下陷呢加剧呢造成很大的贡献所以希望这个对环境跟社会有非常大的冲击的这个案子呢能够在今天能够把它否决建议不予开发，谢谢。好，谢谢这个张子健教授所提到的一些建议哈。我们再请第17位是台湾这个板野这个新竹协会的律师陆思维律师。